Hello， 我是橘子。最近香港政府为了推动香港的夜经济，就搞了一个叫香港夜缤纷的活动，而在尖沙咀星光大道的市集就打响了头香炮。不过在市集里的一家卖烧麦的却延上了香港网民的争议，卖着卖着烧麦却说烧麦是配角，那到底他们卖的是什么东西呢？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众所周知，香港的物价真的很贵，但这个夜缤纷里的大部分小吃都不是特别的便宜。比如其中一款有五种香肠的拼盘，售价港币98元，食神汉堡港币68元一个，菠萝油港币20元一个，饮料40到45块不等。而最受争议的就是这一档卖烧麦的。从图片中我们看得到，是餐牌上写着大大力烧麦、鱼肉烧麦和猪肉烧麦港币20块四粒，就像数量每加的双拼也要加5块，这个价钱就连大部分网民都喊贵。有人说，吃了会飞的吗？拳头这么大力吗？老板要赚到劲吧，真是当然是冤大头欸。甚至有网友拿出香港 7 的例子，只需要港币11块就能入手10克烧麦鱼大。而这家卖烧麦的店其实是一家叫香料安内所的店，老板听到网友在不同的论坛和社交媒体上的讨论以后，也不甘示弱的回应了，在市集卖这个价钱已经2年了，连麦当劳都加了好几次价，我们还是维持原价20元四粒，而我们卖的是辣椒油，烧麦从来都只是陪衬。20元除了可以买到四粒比金龙烧麦大颗以外，还可以给大家配到我们手制的辣椒油。贵与便宜从来都只是主观的感受，这样的回应一出，更是激起了网友的不满，纷纷涌入店家的 FB 留言：“你没有必要抬高自己，贬低人家吧？别人觉得你贵，你就说辣椒油是主角，还不如说竹签是主角呢。不吃辣，不要辣椒油，要多少钱呢？”态度也挺不知所谓的。当然也有人支持的啦，我们用行动证明真的很正，加油！你们的辣椒油真的很有水准啊，有点贵但想试。另外也有网民质疑，为什么双拼数量没有加，还要多给5块呢？老板也很有性格的回应：“去米线店，你会不会问一样的问题呀？”但很快就有网民反驳：“米线加钱是多一样菜，但是他双拼还只是4颗而已耶。”还有网民有趣的问道：“那我自己带烧麦来，是你们的辣椒油要多少钱呢？”店家就说是免费的。那这家香料安内所到底是卖什么的呢？原来他们真的是一所卖辣椒油的公司，由老板 Terry 经营的。这位前设计公司的老板因为遭到派单背叛，所以设计公司就关门大吉了，于是他就决定转行卖手制的辣椒油。他还很有自信的表示，没有10个人可以吃到像他们这么辣的辣椒油。我想我真的10只手指头数得晒吃到这只辣。他们与平常烧麦不一样的地方就是，除了价钱比较贵以外，还附赠香菜和自家特制的辣椒油。有记者实测过，烧麦的体积不小于一个5元的硬币，而5元硬币的直径是27毫米。那么他们说自己比金龙烧麦大，那到底是大多少呢？金龙是一家做批发食品的公司，当中也包括烧麦。曾经就有记者介绍过金龙食品，女记者就把一堆蒸好的烧麦放在自己脸的旁边，看起来一颗也没有比5元硬币小吧。那么正常的鱼肉烧麦在香港是卖多少钱呢？有很多店铺是10块就能有5粒，平均2元一粒，而且在山顶的也是20块钱就能够买到8粒。因此网民看到他家的烧麦如此的贵，再加上老板那么傲慢的态度，也纷纷在 FB 上出 po 炫耀要自己的烧麦。我们是卖碟的，烧麦和辣椒油从来都只是陪衬。5元硬币这么大，也只是5元四粒，25元大大包还有9折，谁是主角自己想咯。
7-Eleven 是我家，18块买2包辣椒油，还送烧麦、鱼蛋、冻奶茶。而在同一个时间里，香港的 7-Eleven 小编也在 IG 动态上出 po， 一次才吃4粒怎么够啊？当然要吃10粒才够啦。这个 po 文一出，就引来网民一窝蜂的大战。但有趣的是，不知道是不是越骂越爱，还是越爱越骂呢？20元4粒的烧麦在盐上以后也大排长龙，店员也做到停不下手。看来就是因为这个争议，反而引起了大家的好奇，都很想试一下这个究竟是何方神圣的烧麦。而他们做到晚上9点就全部售罄了。后来老板 Terry 也在电台受访表示，2年前开始便经常参加市集的临时摊档，一直都是卖这个价钱，当时光顾的客人也没有觉得昂贵。但是这次一来到星光大道白档，接触的顾客群明显增加，才发现有人对这个价钱感到敏感，但他不会因为这样子就减价，因为成本就是这么多，而且一天准备2天的量也很早都卖完了。而我看到他们在建立地层的市集已经更新了新的餐牌了，烧麦真的变成陪衬，变成网民觉得很贵的烧麦，而且有超多人去朝圣的，导致烧麦在前一天就完全售罄。看来老板的营销成功了。那么大家觉得是买烧麦送辣椒油，还是买辣椒油送烧麦呢？谢谢大家收看，如果喜欢的话记得要 like 和订阅哦。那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吧，拜拜。